老婆，你人呢？怎么我回到家都看不到你和孩子？外面这么热的天，你带着孩子这是要干什么去啊？小强，你就别提了，你姐姐她今天又回娘家来了，婆婆让我去市场给你姐姐点买点大闸蟹、小龙虾，还有鲍鱼、榴莲什么的。说回来，给你姐姐好好补一补才行，因为你姐姐这几天来大姨妈了，让我给你姐姐做海鲜大餐，还有好的水果。而且你姐姐还说了，她这次回来就打算在家里住上一个月，好好孝顺一下你妈。平时你姐姐和你妈就喜欢找我茬的，这一下子俩人凑一起了，不得天天找我的麻烦呢。惹不起我还躲不起吗？这段时间我就带孩子先回娘家了，什么时候等你姐姐她走了，我再带着孩子回来吧，不然我待在那里还不知道要被折磨成什么样子。老婆，我知道你受委屈了，我姐姐和我妈都不是什么善茬子的，平时也都是你在忍让他们，要不是我姐姐闲着没事干挑拨离间，我妈也不至于那么对你的。我妈岁数大了，老糊涂了，你就别和她一般见识了吧。你等着，我这就去找我姐姐，我非得好好说一说她替你出口气才行。这几天你就先带着孩子去岳父岳母家吧，也让孩子多陪陪岳父岳母，等家里一都安稳清静了，我再叫你回来。你放心好了，不会让你等太久的。好的，老公。对了，还有件事我考虑很久了，一直在想要不要告诉你，今天既然事情赶到这份上了，那我就跟你直接说了吧。是这样的，我不想和你妈住在一起了，我想搬出去住，哪怕我们租房子也可以，我不介意的。你也知道你姐姐没事就回娘家来住，这也是她的家，我也没有权利不让她回来。可是你姐姐回来之后没事就给你妈出主意针对我，大事小事都是如此，她都会想各种方法难为了我，都不知道我到底哪里得罪她了，让她如此讨厌我。你妈又是什么都听你姐姐的，搞得我很无奈，我真怕再这么下去时间久了我会抑郁的。老婆，你就放心好了，这件事我会处理好的，我这还有3000块钱，一会我就转给你，你回去后给咱妈买点好吃的，别亏了自己和孩子了。你回你妈家好好放松一下，心情也会好的。挂了电话，小强就立即找到了自己的母亲。乖儿子，你回来的正好，你看看这都已经几点了，你那个好吃懒做的媳妇还没给我们做饭呢，我刚才就让她去市场买菜买水果了，这都过去一个半小时了还没有回来，她这是要冒哪样啊，竟知道偷懒，估计又躲在哪里偷懒了。你说你姐姐难得回来一趟，连口饭都没有吃，这样我们还怎么活呀？你媳妇就这么对她带姑姐的？是啊，大哥，你这媳妇也太不懂事了，我还年纪饿一顿倒是无所谓，就当是减肥了，可是咱妈可就不一样啊，你说她都这么大年纪了，到了饭点不吃饭，时间长了她身体能吃得消吗？你不在家，弟妹就是这么对我和咱妈，万一哪天你又不在家，那妈出了点啥事，你哭都没地方哭去，你看看这都几点了，连人影都看不见，她就这么当人家儿媳妇的，也太不懂事了吧。弟弟，也不是我说你，这样的媳妇你可得好好管管啊，要不然以后她不得翻了天啊。你够了，有完没完了，赶紧闭上你的嘴，我这刚进门你就唧唧歪歪个没完，你是不是觉得做的就很对了是吗？话说你也不是没手没脚的，干嘛非得我媳妇做饭给你们吃啊？她给妈做饭那是应该的，可你呢，凭什么你要在这指手画脚的指责她，这里不对哪里不对的。小强，你这是要干什么？怎么一进门就对你姐姐指指点点的，这还像话吗？我们不就说了小玲几句而已吗，你至于这个样子吗？而且你姐姐她也是为了你好，你看看你媳妇小玲懒成啥样了，都沙发上全是脏衣服，扔得到处都是，她难道是看不见吗？她自己不洗等谁洗呢？难不成还要我这个老太婆去伺候她，帮她洗衣服不成？乖儿子，你听我说，女人不能太惯着，要不然她就会蹬鼻子上脸了。我只要帮她干了第一次家务，那以后她就会习惯地等着我去干，你姐姐她回到娘家那就是客人，还能让客人下厨给咱们做饭吃的呀，你觉得这像话吗？你没搞错吧，小玲怎么可能没洗衣服啊？昨天小玲不是才把衣服洗好的吗？怎么今天又这么多了，还扔得满屋子都是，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啊？弟弟忘记告诉你了，这些衣服都是我拿回来的。你说什么？怎么你过来看妈还带着一大堆脏衣服回来啊？你回来不给妈买点好吃的就算了，居然还带了这么多的脏衣服啊？难不成你是想着让我老婆给你洗啊？真是这样的话，你自己是没长手吗？你怎么好意思的？弟弟，你说话怎么能这么难听呢？话说我又不是故意把衣服带过来的，我这不是家里停水停电了吗？要不然你以为我拿衣服来你家干嘛呢？还有弟妹她反正也得洗衣服的，
我带过来，他顺手帮我洗了不就好了吗？又不是什么大事情，他难道还要这么斤斤计较吗？你说的真是搞笑，又不是没有洗衣机，洗衣机就在卫生间，你怎么不自己去洗啊？你看看你那衣服，堆得跟山一样的脏衣服，一天也不一定能洗完，你倒是打得一手好算盘，你这是存了多久的脏衣服？好了好了，小强你就少说两句吧，你姐姐她是客人，来到了就应当有客人的样子，你还是赶紧给小玲打电话吧，让她快点回来做饭，等一会吃完饭让你小玲把脏衣服洗了，我和你姐姐要出去逛逛，你说我就让你媳妇去买个菜而已，到现在都还没回来，她是打算饿死我们两个吗？弟弟弟妹都这么晚了还没有回来，是不是故意在外面拖时间啊？难不成她还想让自己婆婆给她煮饭伺候她吗？话说她真是没心没肺的东西，我在婆家的时候可是一天三顿把饭做好端到婆婆面前的，也从来没有让婆婆做过一次饭，你看看她怎能如此不懂事，你得让弟妹好好跟我学学才行，让她好好孝顺咱妈，我跟你说媳妇就不能惯着，要不然就会蹬鼻子上脸的，你就这么惯着她，以后咱妈一个人在家的时候你让她怎么活啊？你就不要在那信口开河了，你不会真以为我不知道你婆婆和你是怎么回事吗？每次见面都像仇人一样，你除了过年去你婆婆家吃顿饭，平时你从来不去你婆婆家的，还在这吹你天天给你婆婆做饭，还真是把我给逗乐了，你一天天的闲着没事就知道跑回娘家兴风作浪的，弄得妈和小玲的关系差得很，我就跟你们说实话了吧，小玲她已经带着孩子回娘家了，今天的饭还是你们自己去解决吧，饿了就自己去做，你那些脏衣服爱洗不洗，不洗就放在那里就好，反正发臭了也不会有人管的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儿媳妇回娘家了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你看看，都是因为你把你媳妇惯的，我在家等她做饭吃呢，她却一声不吭地跑回娘家去了，把我丢在家里挨饿，有她这么当儿媳妇的吗？话说谁同意她回娘家了呀？她回去了，家里的活谁来干？小强，你现在立马就给她打电话去，让她赶紧回来。妈，你够了，家里的事以后你就自己解决吧，小玲是我娶的老婆，不是给你们找的免费保姆，以后家里的活要么你就自己做，要么就让姐姐做，反正她也老是往家跑，正好给她机会让她顺手给你洗洗衣服做做饭啥的，多好啊，这也是给我姐姐一个尽孝心的机会。你说什么？弟弟你今天是不是中邪了啊？怎么说话处处要针对我你才开心呢？你还是赶紧让弟妹回来吧，妈现在很生气，你赶紧让她回来给妈好好道个歉，要是妈被她气坏了，你们有没有想过会是什么后果？你们可负不起这个责任的。你就别做梦了，这个电话我是不会打的，你们谁爱打电话就去打。对了，还有个事得通知你们一下，等小玲带着孩子回来了，我们两个就搬出去自己住了，姐姐不是喜欢没事就回来吗？这里就留给姐姐和你俩住吧，这样你们也不会看到我们烦了。你说什么？小强，话说你是不是老糊涂了？你是钱多的没地方花了是吗？在一起明明好好的，为什么要出去租房子呢？我没猜错的话，肯定是你老婆出的主意，对不对？我就知道这个女人不是什么好东西，当初你们结婚的时候我就不同意，她瘦得跟排骨一样，一看就知道生不了儿子，可是非要娶我也就依了你，如今她还敢让你出去住，这不是明摆着要丢下我这个老太婆不管吗？我对他们小两口多好啊，你们俩居然还想丢下我过自己的日子去，真是喂不熟的白眼狼。还是你姐姐孝顺，经常回来看我，给我出主意，可不像你们这两个没良心的。可不是，妈，你看自从弟弟他结婚之后，他那媳妇那个态度，我都不知道说什么好。你血脂高不能多吃肉，你血糖高不能吃糖，连吃个大米饭都不让你吃饱，还让你没事就干家务，说是锻炼身体。我看他就是找借口让你替他多干家务活，自己却想着怎么偷懒。妈，我要不是担心你，怕他一个外来的欺负你，我能天天往回跑吗？看吧，现在他又联合弟弟一起来欺负你了。你说的没有错，你说他懒就算了，还经常到处说人家闲话。我前几天和隔壁张大爷一起跳广场舞，被他看见了，结果他回到家就跟我说什么让我注意点身份，别和你张大爷太亲热了，毕竟人家有媳妇的，这给我气的。虽然你张大爷长得是挺风度翩翩的，但是他一个做儿媳妇的，我又没有真的做什么，就只是牵牵手搂搂腰而已，他就那么说把我当成什么人了，真是太过分了。反正我爸早就不在了，你要是能把张大爷抢过来，就是我妈依然风韵犹存，魅力四射，
毕竟张大爷一个月退休金就有10000多块钱呢，够你们俩好吃好喝的了。别不是他自己也看上了张大爷了吧，所以一直说自己婆婆想在这横刀夺爱。你赶紧闭上你的臭嘴，你说这是人话吗？咱妈老了糊涂了也就算了，你跟着瞎起什么哄啊，还在那大言不惭的说这种话。小玲她那是为了你们好，如果不是她拦着嘛，你现在出门都得被人把脊梁骨戳烂了。每次你们闹矛盾，哪次不是小玲主动低头认错的？不管是不是她的错她都认。再看看你们天天在这挑拨离间，唾沫星子乱飞的享受人家的照顾，还背后用这么恶毒的语言诋毁她，可太不是的东西了。乖女儿，你听听你弟弟说的是什么话，当着你的面就这么欺负我了，也不知道那个狐狸精给他喝了什么迷魂汤，宁愿不要我这个当妈的也要跟人家出去过。我早知道他是这么个白眼狼，当初就不应该把他生下来了。够了，你就别再和我耍无赖了，这么多年你跟姐姐的所作所为我都看在眼里，只要姐姐她一回来，你俩就故意各种找茬欺负小玲，你们不就是为了让她心甘情愿地伺候你们，当你们的免费保姆吗？我告诉你们，就别做梦了，他是我娶回来共度一生的人，不是给你们当牛做马的奴隶，别想着天天压榨他。弟弟，话说你这是抽的哪门子风啊，我和咱妈才跟你是亲人，是血浓于水的亲人，而小玲她只不过是个外人而已，你这么护着这是要干什么啊？你赶紧给我闭嘴吧，我不想听见你说话了，你简直就是一个搅屎棍。话说你都已经嫁人了，还回娘家搅和干什么呀？你自己的家被你折腾的鸡飞狗跳还不够吗？还要来祸害我们家。姐夫都跟你说了多少次要离婚了，如果不是看在孩子的份上，你早就被姐夫他扫地出门了。我告诉你，以后别再来我家，还说自己孝顺，可你哪次不是空手来的，来了把家里弄得鸡犬不宁，真够不要脸的。小强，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你是娶了媳妇忘了娘，为了一个外人对你姐姐和我说这种狠心的话。既然这样，你给小玲打电话吧，我给她下跪道歉行不行？实在不行我离开这个家，这下总行了吧。妈，你这是干什么啊，你可是他的长辈，怎么能低声下气求他回来呢？那以后他不得骑到你脖子上拉屎拉尿啊？你可别听我弟弟的，你眼里除了媳妇别的啥也没有。反正我年纪大了是累赘，以后在人家手底下过日子，我做什么都是错的，我这就去给他媳妇磕头赔罪。妈，你摸摸自己的良心，哪次有矛盾不是你先找茬的，每次又喜欢装可怜，我被你们骗得不轻，和我老婆闹得差点大批离婚了。看来我真是养了个白眼狼啊，这个家是彻底容不下我了，我这就收拾东西跟你姐姐走，以后你们跪着求我，我也不会回来的，就当我没有你这个没有良心的儿子。妈，你这样不是上了他们两口子的当了吗？把你从这个家赶出去了，你去我家也不是不行，但是我家地方小，住不下，你只能在客厅里打地铺睡，而且我俩吃的也不一样，你肯定不习惯的，万一你水土不服病倒了咋办？对了，我还有事，我还是先走了。闺女，你也要把我丢下不管了是吗？弟妹人美心善，她肯定不会和你计较的，我平时还得上班，也没有时间照顾你，你还是在弟弟家待着吧。姐姐怕母亲真的要去自己家，赶忙跑了。随后两口子不管母亲怎么说，还是依然的搬出去住了。